在不？存在，谁呐？不存在，啊，无做分子在，我啉看卖，发真，看有啊无？所以存在是啥？事相上的。哦，因此你若问我，你若问我讲，哎、欸，啊，这项物件到底是存在还不存在？啊，我有哪些我回答讲，好像存在，又好像不存在。好像存在是啥？事相上的，道理上哦，跟他人有名，八道的用未着。所以第一是存在啊，不存在。对地球众生存在，对咱有无？无，假的，理上，安尼，理上事上该要分，会啊啦吼，啊，刚才已经这么明显啦，佮袂晓分，所以欠人的迄是真啊假？敢若是假呢？事相上是真的，第一业相上是啥？假，会当化掉的。安那化？修，专心，放下，未想要抢，化掉。但是爱行面，爱，哦，所以定业会当安那清。转轻松哦啊，安尼够问题无？哦，这了解了，咱对边那修会阁较清楚。到底是要伫啥物方面了解这个理事拢会到圆融？啊，无咱常常听讲。爱理事也圆融，哎圆满，啊，所以理事圆融吼，也就是功德圆满。爱暂存吼，才算作就近成佛，也就是讲理上吼没有问题，我已经没有业相。事上呢，我所有的跟众生的因果债也通通怎么解决圆满。这样就可以做佛祖了，对吧？我再比一个，比如说老人已经娶过某，嫁过翁，生子，结果呢，哇，子没把他饲大汉，一边就跑出家，等我上，等我上饲，等给另外一边的饲，到时呢你成道啊，啊，爱过来，爱过来行者也免，爱过来行咩？爱，啊，咱唔只有弯弯，哦，哇，无人，人白白甲你饲哦，啊你，啊这你做诶，你做诶，啊你等候我白白甲你饲啊，啊而且你成道啊，你都还无插我。啊，我搁咧沉沦呢，阿免啦。所以自利啊，爱利他，就近才能圆满功德。阿咧得利无？有啦吼。所以了解这吼，重要，重要。阿咧以后吼。对实相的愈清楚，对事理吼，看愈圆融。好，再来，咱个看哈。所以理则顿悟，而成悟，成悟就是借着悟，借着可以顿悟，并消，并消什么？两边业。再来，事相上
那就不是顿除，要什么？次第净。所以佛陀又说，我已显示你们哦，劫波经的劫何所不明，在此询问哦。这劫波经的劫哈，我之前敢那捌甲大家哈比喻过，就是一条筋啊，啊做了一拍杆哦，拍第一个杆，啊甲拍第二个，啊卡拍甲第六个杆，哦啊，虽然。本底是一条吼，啥物拢无诶物件吼。啊你，你甲照做一第一个角了，吼、哦，佮刷咧第二、第三，拢总是同款迄个物件。所以六个吼，六个角吼，拢总是角，所以角是同款诶。毋过呢，每一个角诶次序呢，前后拢无同，所以吼、哦，六是一，节是同。六个节是一，但是这六个节都同样的一个打结方法，所以同样的打结方法是同，不过呢次第先后呢却不同。所以理上咱的业相是跟咧拍角拢同款，不过呢每一个人所拍的先后次第因缘时间地点都不同，所以事项上是异。因此吼，性空是同，缘起呢各个不同。既然性空是一样，缘起各个不同，那代表每个人的业感不一样，每个人的业感都不一样，你敢会当学我？无法度。所以要修行吼，无多上而上，迄拢爱家己悟，家己去破家己的业。但是伫个道理上，咱会当知，道理上就是讲，原本无自性，因缘和合而生，所以你不要执着。哦，所以道理上空性好懂。放下，对每一个人的修法应该都一样，但是呢，每个人要在哪里突破的业感有没有一样啊？统统不一样。放下的心情是拢爱同款，但是吼、哦，每一个人爱放下的重点有同无？拢总无同，安尼了解嘛？所以吼、哦。迄无法度学，哦，你只讲除了了解道理上的空性以外，你还佫爱会晓上观缘起，安尼才是菩萨。你若是干那了解空性，安尼吼，安尼迄就是解决家己的事，安尼够有道理。哦，你得了解每一个众生的缘起业感，安尼你靠我都真正，我都帮着伊消业业。啊，这款的是不是一定要菩萨才有法度？一定的嘛。哦，啊，就是菩萨伊智慧较悬，啊，伊心较清，所以呢，每一个人的业感，伊感觉会出来。哦，伊毋是干那了解空性尔，伊佫了解每一个人的缘起，安尼是毋是伊的智慧爱较悬？当然的嘛，啊无要那利人，要那利他。哦，所以体悟空性，这是属于自利，也就是讲吼，迄叫做慧眼。但是吼、哦，要我到观缘起，应机利他，这都要啥？这都要发愿。
哦，迄都爱去修较久的啦。才有法度嘛吼。所以过来，咱去看下一段。如因将此妄想根源心得开通，啊、哦，传世将来末法之中，诸修行者令是虚妄的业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然后呢，你叫我都生业，阿拉生，家己生，哦。呀，你无法度家己说，你有法度离无？无法度。做的时候，知爱唔对是犯，所以爱家己自身离。好、哦，啊，除了安尼以外，你爱个知啊，你爱个爱知啊有涅槃，究竟清净这一回事。所以，厌自身来离，但是吼、哦。伊个基本嘞，诶，迄个前方便，啊，就是你一定要知影究竟，哦，所以只有涅槃，这里先知影有究竟，不念三界，安尼你才有法度自愿生离。讲解清楚的时阵，有可能有个人吼，拄修无了偌久，尔就讲伊开悟啊。哇，安尼麻烦就足大吼，因为迄变作真善慢。哦，啊，就是讲，你可能道理呢，有人甲你讲，啊，你突然间了解，但是问题是，你四障阁足严重诶，你毋知影。四障足严重，有啥物代志发生呢？也就是吼。那无真善慢，就是很容易着魔。或者是吼，有四障了，你煞感觉哎，啊，较会敢那无啥进步着。啊，安尼我了解，迄是真诶假？到尾吼，道心就会退了了。真诶，即款现象拢有无？拢会发生。所以道理吼，伫咧清楚了吼，你爱阁知影在四障上吼，你一定爱倒倒啊来，较踏实的一步一步来。吼、哦，安尼吼，特别吼，家己出现状况吼，还算唔知，啊，算唔知，因为吼你水比较清，较难。你要落足紧，啊！你落教落，伊就落，就落啊。但要清吼，你一定要放一段时间，放一段时间，伊才会豆豆沉底落来。啊！你若一直顶悬知影讲，哇！要清遐难，你就唔敢去犯第二界啊。